张家辉第一次去关永和家做客，发现女方家厕所都比他睡觉的卧室大，那种自卑感油然而生。关永和不仅演技好，名气大，还是妥妥的白富美，难怪港媒嘲笑他是凤凰男。张家辉的尴尬被女友看穿，关永和说，女人嫁给谁都是一场豪赌，为你我愿意加大筹码。还好张家辉成功了，要不然一代港剧女王肯定沦为恋爱脑的典范。本期的菠萝絮叨叨就和你聊聊港星张家辉的凤凰涅槃。张家辉当年在 TVB 跑龙套，经常演受气包的角色，他妈妈因为总看见儿子在剧里被人打，后来都不怎么看电视了。张家辉和关永和第一次有交集是在一次杀青宴上，关永和把服务员上错的菜亲手端给了张家辉，当时张家辉感觉这个女人好温暖，心里瞬间被融化了。但转念想，女神的咖位能看上我这死跑龙套的，于是他自嘲了一番。虽然在片场总能相遇，但张家辉自然是不敢靠近。直到有一次他拍完一场打戏，对手没有拿捏好力度，踹得他肚子生疼，他停顿了片刻后接着又开始下一场戏，这些都被关永和看在眼里。中午休息的时候，关永和主动找到张家辉，问他伤势如何，柔声细语，情真意切，瞬间把张家辉给点燃了。他鼓起勇气向女神告白，没想到关永和竟然同意了。多年后张家辉问关永和，我一没钱二没名，你图啥？他微微一笑说道，我图你性格好，能忍，爱情就是很微妙。在关永和眼里，这个男人绝对值得投资。张家辉出身贫苦，14岁就跑大街上卖饮料，后来辗转五金店当学徒，直到17岁才在警校受过几年教育。毕业后由于不满上司的分配，就跑到剧组里当替身，整天都是鼻青脸肿的回家。导演认为他是警察出身，身体肯定扛得住，所以在片场很少让他休息。本以为人生注定悲凉，也许某一天死片场也说不定，但关永和的出现像一道光，让他对生又燃起了希望。点关注，咱接着往下聊。回忆起跑龙套的时光，张家辉什么苦都吃过，被人打得晕头转向，一边吃盒饭一边掉眼泪，只因为他当过警察，所以导演认为他扛得住。说好听点他是龙套，难听点就是人肉沙包。好不容易追上了女神关永和，但被人嘲笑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尤其是去了一趟女方家，张家辉自卑值拉满，事业和家庭的差距让他不辞而别，跑到非洲待了8个月。出走的这段时间，亲姐姐身患绝症，当他赶回香港的那一刻，看到关永和在医院里忙前忙后，那一刻张家辉决定不逃了。一个女人面对感情都能如此坚定，他也没有理由退缩。为了证明自己，他转战大荧屏，一年拍了15部戏。千禧年后，他遇到了人生第一次演主角的机会，那部剧叫做《千王之王》。王晶为了给新人撑场面，特意请来了周星驰，结果观众的焦点都被周星驰吸引，他又成了小跟班。直到2008年，张家辉拍了《证人》才一炮而红。这一年他已经40岁了。为了成功，他走了20年。拿到影帝的那一刻，关永和早已泣不成声。为了帮丈夫出人头地，他早已退出江湖，把所有人脉和资源给了张家辉。还好男人靠得住，要不然爱情童话就变成悲伤的故事了。为了让老婆放心，张家辉的电话是娱乐圈里出了名的难要。杨紫说想联系他，必须先到香港，然后联系刘德华，再找到张学友，然后就能联系到他了。张家辉很尊重关永和，知道老婆退圈后不想出现在荧屏，所以帮他推掉了很多综艺节目。也许这些节目可以让他再次爆红，但张家辉夫妇不屑于此。张家辉说，电视对老婆来说是青春，是辉煌，是永恒的记忆，这些美好是不能被贩卖的。果真他的想法他都懂。虽然张家辉已贵为影视圈的大咖，他的演技已经成为北影的经典教学案例，但在我眼里他始终高攀了关永和，那是一个非常传奇的女子。你要知道关永和当年可是从亚视跳槽过来的，不是说 TVB 只疼亲生子吗？关永和是如何让高层放心把第一届时候交给他的？当年关永和在亚视也很受捧，演过近20部的女主。1993年，他和亚视合约到期，就选投 TVB。他也是90年代第一波从亚视跳槽到对家的演员。当年 TVB 和亚视斗得水火不容，从亚视过来的演员 TVB 都有戒备心，但因为关永和长相甜美，观众缘特别好，让 TVB 对他另眼相看。之后关永和就成了 TVB 的收视保障，几乎拍一部火一部。而且关永和的亲和力在高层那里也很受用，已经让他们忘记了关永和曾经服务于亚视这件事儿。对于职场，他知道自己哪只脚该进去，哪只脚该出来，所以张家辉荣耀的背后绝对有关永和在指点江山，他绝对不是一个人在战斗。家有贤妻，此生无憾的，你认为呢？评论区聊起来，关注怕想看 TVB 的时候就真的找不到我咯。